客卿，孙先生自日本发来急电，要我们务必查出凶手，找出原因。告诉中山先生，请他放心，我们一定要查个水落石出。好，还有，请电告孙先生，请他马上回国，以应对可能出现变化的证据啊。 陈奇没到了，怎么样？找到线索了？那么有没有什么文字材料落在他们手里啊？大人，您放心吧，我与殷奎成联系，均用密码电报，万无一失。这次我要演绎出贼喊捉贼的好戏。 冰君啊，哎，明天向中外颁布我亲自拟定的命令。是。还有，通知程德全等，力悬重赏，限期破获，按法重办。 东西是怎么回事？你详细说一下。宋案发生以后，我同意克强的意见，这是一起事关国家命运的政治谋杀案。我想了很久，该从何入手呢？我想到了他们的联络手段。你们想，如果宋案的罪魁不在上海，那么他们一定是靠密码电报进行联系。我派任的上海电报局局长吴佩煌，他就发现了一组。 往返于北京、上海的密码电报，最近经常出现。正当我顺藤摸瓜，查找收发报人的时候，突然有一个叫王阿法的人前来报案，与收发报人对比，恰好是一个人。哎呀，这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夫啊！凶手抓到了吗？抓到了。是谁？英国巡捕房。 在湖北路迎春坊三弄妓女李桂玉处，将嫌犯抓获。谁呀？应奎成。是他。在应奎成的家里，又捕获了杀人凶手武世英，搜出了一把手枪，并且拿到了他们顶头上司洪树祖与北京的赵炳军联络用的密码本。来，你们看。 客卿，那咱们下一步该怎么办？由于牵涉到内阁总理赵秉钧，我认为没有那么简单。在赵秉钧的身后，必定还有一个牵线人。 必须利用舆论来调动全国人民的力量，和他们打一场特殊的战斗。有人，请你把赵秉钧和洪树祖的来往电文全部公布于世，来揭穿袁世凯的阴谋。看报，看报！袁大总统被怀疑是真正暗杀宋教仁的幕后操纵人。看报，看报！袁大总统被怀疑是真正暗杀宋教仁的幕后操纵人。幕后。 这叫什么事儿啊！你们过来看一下，过来看一下，刺杀宋教仁的原来是内阁总理赵秉钧，你们过来看一下，都过来看一下，这简直不是人干的！赵秉钧，你这废物，江南反贼！ 你不说了吗？万无一失，怎么这么快就落网了？真正的主事人洪树祖还没有落网，他人在哪儿？已经逃到青岛去了。电告洪树祖，
夺金德国的租界三年内不得招摇过市。是。另外，通知英国驻华公使朱尔典，让他尽快把印奎城武士英押到北京来。万一上海的工部局不同意怎么办？咦，你就没有别的办法了？钱，有钱能使鬼推磨。我已经派专人南下花钱去了。 如果从上面走不通，你就买通下面的中国人，尽快把印奎城武士英弄死在西域中。是。统领我们的报纸，有计划的进行反击。是。你弄啥来的？ 父亲，父亲，据上海发来的绝密电报，孙中山在其秘书戴天仇的陪同下，于3月25日自日本返沪。他现在人在哪儿？不知道。立即通知探子，摸清孙中山的行踪。 宋教仁被暗杀，我有责任。我要向全党检讨。宋案的发生，给我孙文一记猛掌，使我清醒地认识到，推翻帝制不等于实现了三民主义中的民权主义和民族主义，而片面地强调去实行民生主义。 那样的结果，就可能会出现新的独裁者，而袁世凯就是这样一位让天下人所不齿的独裁者。中山先生的检讨，无疑是正确的。据我们现在所掌握的证据来看，宋教仁被暗杀，完全是袁世凯一手导演的。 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宋案证据确凿，人心激愤，民气奋发，我们就应该顺应民心，迅速启动武力讨袁。我赞成，我也赞成，我们也赞成。中山先生，您是知道的，战争的胜负取决于实力。在宁我北上以后，他们以军饷弹药为由。 南方方面的革命军，绝大多数都被裁撤掉了。我有责任。在南方武力不足以对抗袁世凯的时候，贸然发动战争，必然要导致天下大局混乱，其结果，袁世凯势必要朝着更加独裁的道路走下去。我呢，就坦言相告吧。 我们想一想，袁世凯的一切行为，难道我们对这种人还抱有幻想？那岂不是幼稚得很？有，实在不行，我们可以采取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的办法行之。你是说，搞暗杀？对。不。 我更要反对了。袁世凯指使的暗杀断非法律所能解决，能解决的办法只有两个字：武力。
我再重申一遍，现在我们手中还没有能够对抗六镇北洋新军的军队，武力是一定解决不了的。 戴秘书，宋教仁的追悼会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准备好了。好。可强啊！这不正是袁世凯最希望看到的吗？ 大家向宋教仁先生鞠躬致哀。 据来自北京的消息说，袁世凯在欧美诸国的支持下，很快就要完成大借款。谁都清楚，战争打的是钱，现在袁世凯有了军费，而我们没有，所以啊，我们用武力发动战争是很困难的。可袁世凯现在正在运用政治瓦解和军事压力双管齐下的策略，来迫使我们不战而降啊！是啊，一。 他派段志贵率李纯等部相继入鄂，准备对坚决反袁的江西都督李烈钧用兵。二，他派冯国璋、张勋进攻南京。三，派郑汝成等以海军警卫队的名义进驻上海。一句话，只要他袁世凯一声令下，我们就只有被动应战了。同时，袁世凯下令。 免去了赣督李烈钧、阅读胡汉民、皖督百文蔚的职务。孙先生，您说怎么办吧？
立即在上海召开国民党会议，决定兴师讨袁，发动二次革命。 父亲，宋案发生以后，黎元洪在武昌发表了谈话，强烈谴责暗杀行为。不用管他，等形势变化之后，他会变回来的。等我平息了宋案，再收拾他。是。另外。 宋教仁被暗杀之后，全国的老百姓都在骂我是凶手啊！大总统，不会吧？怎么不会啊？赵总理，你应该听说黄兴给宋写的那副挽联了吧？嗯，我知道。背给段总长听听。背呀！前年杀吴禄贞，去年杀张振武。 今年又杀宋教仁，他说是洪树祖，你说是应贵心，我说却是袁世凯，信口雌黄，黄兴小儿胡说八道。哎呀，不管是信口雌黄还是胡说八道，我们必须要消除影响。你说对吧，赵总理？是。 哎呀，我要非常感谢我的老友赵秉钧呐！他不仅提出请辞本兼各职，而且还推荐段总长来接任他的遗缺——内阁总理。大总统，我……哎呀呀，有什么可大惊小怪的，秉钧啊！ 等你帮我挡过这阵风雨之后，我会想着你的，啊，大总统，我告辞了。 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内阁代总理兼陆军总长了。嗯，谢谢大总统。来，快来坐。大总统，请。坐吧。大总统，不需要再经过议会批准吧？嗯。 宋教仁被杀以后，还有人敢反对我的提名吗？没有了，当然是没有了。据我所知，孙中山此次回国是要发动所谓的二次革命。二次革命？他靠什么革命呢？据南方军界的朋友说，就因为手中没人没枪，连黄兴都反对他，举行这个二次革命。 我们手里虽然有人有枪，可是没有充足的军饷啊！你接任内阁总理之后，还要继续完成善后大借款。嗯。另外，从这笔借款中，提出相当一部分去收买分化南方的革命党。
是。志全啊，要记住，我们真正的对手是孙中山。1913年7月22日，孙中山发表讨袁通电，揭开了二次革命的大幕。但由于双方军事实力悬殊，加之国民党上层意见分歧，形不成坚强的领导，二次革命不到两个月就完全失败。孙中山、黄兴等相继逃往日本。是年10月，袁世凯派出军警胁迫国会选举他为总统，接着又先后解散了国民党和国会，继续无所顾忌地走上了独裁复辟之路。再告诉熊希龄，让他不用害怕，有些事情我会跟他们说的。另外，对了，你要再通知下去，待筹到善后借款，就马上把军饷发下去。啊，父亲，你下去吧。是。父亲。父亲，段祺瑞总长到了。啊，大总统，你去吧。志全啊，看过今天的《顺天时报》了吗？哦，军务繁忙，我还没来得及看呢。咦，再忙也要看呐。我们养的成千上万的大小探子，还抵不上一张《顺天时报》啊。该报说，袁大总统在成立了以熊希龄为总理的名流内阁之后，最大的政治隐患已不是孙中山，而是不离开老巢一步的湖北九头鸟黎元洪。我看有道理，大总统，你应该下令把黎元洪这个副总统调到北京来。我都打了2次电报了，请他来北京就任副总统，可他一点面子都不给我。这个大总统的意思是让我亲自南下，把黎元洪这位副总统请到北京来。对，陆军总长段祺瑞前来拜见黎副总统。礼重了，礼重了。请。段总长有何国事驾临湖广啊？袁大总统为了消弭外国的传言，让我亲自南下迎亚黎副总统北上京城，露个面，给大报小报的记者一个交代，然后你再回来。哎呀，可是我这个副总统那更不应该留在武昌了。这是袁大总统给您的亲笔信。
看佛面嘛，李副总统。虽说我段祺瑞人微言轻，哎，不，段总长面子更大，面子更大呀。<笑>段总长，等你送我回武汉的时候，我一定请你吃最正宗的三鲜豆皮和甲鱼味汤。那太好了。 谢谢，哎，副总统，请坐。段总长，我们一边品着我们的湖北名茶，一边聊天啊。不，要说品茶，还是我们安徽的好。哎，不对，茶城陆云的那是我们湖北人呢。 那就等我到了北京以后再品吧，啊？哎，段总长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袁大总统要我留下。停，汽笛响了，我得下车了。包的那，就由他们几个送我去了。李副总统，在下告辞。 李副总统，您好，我叫袁克定，代表我父亲前来欢迎李副总统。哎呀，大总统李玉泰隆啊，让大公子亲自来接，我于心不安呐。哎，应该的，应该的，李副总统。大公子，我听说你的腿啊，骑马摔的，怎么样了？好多了，好多了。 啊，哦对了，我有一件很重要的礼物要送给你。大公子，你看怎么样？喜欢吗？哎呀，李副总统，您这礼物太重了。哎，李副总统。 李副总统，请。好。哎呀，我的副总统啊，请你出来可真不容易啊，大总统啊。 我实在是分不了身呢。咦，不会吧？在你们湖北的地盘上，当年有个诸葛亮，非得让刘备三顾茅庐。你不会让我当刘备吧？哎，不，大总统，我绝无此意，绝无此意啊！<笑>那就好，那就好。<笑>哎呀，我真是盼着你来呀！啊，<笑>来，请。 这次你就不要回湖北了。我已经命令段祺瑞接任你的都督职务。
是，你是我的副总统，住的地方离我近一些，有事商量着也方便。哼，我想了想，实地考察看了一下，你就住在南海瀛台吧。什么？我让我住在南海瀛台？对。 就是老佛爷当年囚禁光绪皇帝的地方，为了避嫌，我亲自改名为小蓬莱。平时无事，可在那儿读读书、看看报，当个逍遥自在的活八仙。<笑> 感谢大总统的良苦用心，嗯，应该的，应该的嘛，啊，可定啊，是，把李副总统送到小蓬莱去看看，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，尽管提出来，是。 李副总统，请。好。哦，不要忘了，今天晚上我要举行隆重的国宴，欢迎李副总统来京就任。是。有劳了。 哎呀，中啊，中啊！大总统，好消息啊！什么好消息啊？孙中山和黄兴相继回到了东京，这下可有好戏看了。有什么好戏看呢，喜子？据朋友告知。 黄兴到了东京去拜见孙中山，大备骑马呀，其后孙黄裂痕显然，绝不可能像他们八年前那么团结了。我知道了，驻日使馆已经电告我了。啊，那好，好，大总统，不知道下一步棋你想如何走啊？下一步棋。 一，我已经通知外务部和日方交涉，像当年驱逐孙中山一样，让他们离开日本。二，你要想办法让更多的老同盟会员站到我们这边来。是，谨遵大总统旨意。 为我辈既担当中国改革发展为己任，虽时烂海枯，而此身尚存，此心不死，既不可以失败而灰心，亦不能以困难而缩步。精神贯注，猛力向前，拥护世界进步之潮流，呵护善长恶消之天理，则终有最后成功之一日。艾琳。 艾琳，艾琳，都上哪儿去了？真是，马湘，先生，艾琳上哪儿去了？她是不是去逛街去了？
他逛街为什么不向我请假？不知道。你怎么会不知道？这我怎么知道啊？马湘啊，怎么你也变了？ 先生，您最近是有些反常。自从二次革命失败以后，您动不动就发脾气，经常让人下不来台。我有这样的事儿吗？太多了。就拿那天黄先生夫妇来看您，三句话没说完，您就把黄先生骂了一顿，把二次革命失败的责任全都推到了他的头上。我不是把二次革命失败的责任推到他头上。 我是要告诉他，我们必须要改变想法，否则就会重走失败的旧路。从清末的第一次起义到现在的二次革命，都有个明显的弊病，那就是纪律松散、组织涣散。我们必须重建组织，严明纪律。对呀，先生，您可以像这样好好的说呀。您那样发脾气，别人会更加不理解您。而且您还有肝病。 您这样发脾气对您的病也不好啊。马湘，来，你把这些拿去发了。好。哎，等等，我们是。 什么时候去恭请殷当家？说好的，今天晚上。哦，好，知道了。这些天我的内心十分沉重。 二次革命失败了，当然难过。但是你和孙先生因此分手，我更难过。因此，我把你们二位请在一起，解除误会，共同革命。嗯，宫崎骏，我和中山先生不是误会，是在思想上发生了分歧。 到底是有哪些分歧不能够解决呢？第一，他认为二次革命失败的原因不是敌我力量的对比，主客观条件不成熟所致，而是我当时反对立即举行二次革命造成的。第二，他不是总结革命成功的经验和失败的教训，而是想通过重新组建新党，立即发动第三次革命。 我认为他这种想法不现实，是个疯子。柯强，请你直言，我为什么是疯子？好，我说。熄熄火再说，好不好？不好。 请柯强讲。我讲，中山先生，姑且放下二次革命失败的原因不谈，就说你为什么要抛开同盟会、国民党，而重新组建新党呢？这样做将会伤及多少革命同志的心呢？柯强，昔日的同盟会，今日的国民党。 还有战斗力吗？你想想看，当年在那天良平家共同发起同盟会的同志，至今还有多少坚持原本革命的志向？刘石培叛变了，胡因跑到袁世凯那边吹捧独裁去了。就说孙玉云、李谢和吧，也跟着洋渡，一伙吹捧袁世凯去了。可中山先生不要忘了，就在不久之前。 我和您也曾经吹捧过袁世凯吧？是的，这是我的错误，难道就不允许别人犯错误吗？可我们还有多少时间能允许继续犯这样的错误呢？
可我就是不明白，为什么我们的同志与我们渐行渐远？我认为越是这个时候，我们越应该把他们拉回来，我们应该团结所有的革命同志，而不是把他们推出去。不对，可晴，团结是有原则的，忍让是有底线的。如果为了团结啊，换来的是今天袁世凯窃取了革命的成果，换来的是。 无数先烈们的鲜血变成军阀们的盛宴。如果忍让变成了什么？变成了本来定都南京，被他们出卖给了袁世凯，留在北京的阴谋。忍让把临时约法变成了一纸公文。